Hello， 大家好，是你们的小肥皂。那个盛典已经结束了，我刚刚回来，然后刚刚也洗漱了，卸了一下妆，那我就回来了。因为在船上没有信号，然后我这两天得多拍几个视频，就你们可能每天看到的都是我这两天囤积的视频。然后这一期就是小肥皂带你们揭秘创作主播的住宿环境。这是大门走进来一个衣柜，上面是这个奖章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是在极限挑战，是极限挑战吧？里面看见他们在藏这个。这边还有熨衣服的，然后睡袍、裤夹，然后这些有的没的。好，这是自动感应的灯，关掉了就那什么。马赛克，手动马赛克，手动马赛克，手动马赛克，马赛克。就这边是睡觉的地方，这是双人间。女人好麻烦啊！开始我们都在找明天的衣服。然后这边的话有电视，反正我们也不会去看。然后再往这边是一个这个很暖的这样一个灯，外面就是夜景。我们对面是办公区，哇，这么晚了，大家还在很辛苦的这个那什么工作。我好累。然后这边是洗漱的地方。明天的话是统一要求10点左右就登船，然后我们9点、8点多就洗漱一下，然后对了，我手上还有一个这个创作人之夜还没摘，觉得还挺有纪念意义的，我不想给它撕坏。今天晚上参加这个创作人之夜，我觉得感触还是蛮大的，因为首先很感谢粉丝给小肥皂能投到上海是吧？能参加这次盛典就很感谢，很感激大家。然后你们应该在直播中也看到了小肥皂就跟小赵我们互动了一下，还有一点点尴尬，因为是吧被 Q 了，就也不知道说些啥，就哈哈哈，大家都一起乐吧。然后就是还有评论说肥皂今天穿的好真实啊，就也不是说非得花枝招展什么的，就穿的就真实一点，尊重自己，尊重这个主办方，尊重其他的作者。还有就是肥皂今天化身成了一个追星族了，就看到很多大咖其实都想跟他们合影。就我看到你是那个谁谁谁，然后别人说你好你好，然后别人其实也不知道谁是小肥皂，也不知道小肥皂是谁，就也想自己就慢慢做嘛，然后把视频做的让更多的人知道。肥皂也想就像别的几百万博主这样，然后就一出现就很多人想跟他合照，然后好有成就感。今天给我眉毛修的好像太狠了，我明天还得画个眉毛好像。好累哦，我也准备睡觉了，准备再去把明天的这个行李箱给大概的收一下。好累啊！我今天早上4点多我就起床了，一直到现在已经11点了吧，应该已经有12点了。因为穿的有那个小坡跟鞋嘛，然后现在脚也好胀哦，不容易啊！看他们穿那些礼服高跟鞋的，觉得更不容易。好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，我是你们的小肥皂，谢谢大家。